大家好，现代社会强调所有的孩子不分男女都要接受平等的教育，但是在中国古代，人们头脑中重男轻女的思想观念非常严重。古人这种重男轻女的思想观念在现代社会依然还有一定的影响力，我们如何来纠正这种不合时宜的思想观念，改变这种不公平的社会现象呢？爻辞告诉我们说，九二包门节，纳妇节，子克家。这里的包它是指包容，这个包容其实有两重含义。第一是指作为被教育者，也就是作为学生，人员的范围非常广泛，各种类型各个阶层的人都有，没有贫富贵贱咸鱼男女之分。正如孔子所说的那样，真正做到有教无类。第二是作为教育者，也就是作为老师，要做到没有分别之心。无论是什么样的孩子来学习，你都要接收下来，只要他愿意学，那你就要教他，而且要一视同仁。这里的门当然是指门楣未开的学童，作为一个老师，你要包容所有人，哪怕是那些门楣未开需要启蒙的儿童，你也要包容和接纳。这种做法对于一个老师来说，结果当然是吉祥如意的。所以说包门节，纳妇节的纳，它表示接受接纳。既然教育要做到有教无类，无论什么人来学习，我们都要予以接纳，那接纳的对象自然也包括女人。这里的妇是指女人，从这个意义上来说，纳妇也包括在包门的范围之内。所谓纳妇，它并不是指男女娶媳妇这件事，而是指女子要和男子一样接受同等的教育启蒙。能够做到这一点当然是一件非常吉祥的事情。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孩子的健康成长除了父亲的教育之外，母亲的教育同等重要，在某些时候甚至还更重要。有人说娶一个好女人可以旺三代，如果你不幸娶了一个衰女人呢，那可能就要败六代。大家都想娶一个好女人，可问题是好女人从哪里来呢？这就离不开教育，尤其是家庭的启蒙教育。子克家的子在古代它不仅仅是指儿子，同时还包括了儿子和女儿。从卦象上来看呢，九二为阳爻，阳为男，从这个角度来说啊，这里的子它是指儿子，这里的克它表示圣人和担当，这里的家它是指家事，当然呢也可以指家业。所谓子克家，表示只要让子女受到良好的教育，就能够管好家事，兴旺家业。包门节纳妇节的最后结果自然而然就是子克家，这对于一个家庭或者对于一个家族来说都是一件非常吉祥的事情。关于门卦九二的爻辞就讲到这里，非常感谢您对国学视频的关注和支持，谢谢。